上次先把地不服，说要再次挑战地霸福可可，真是不但黄河心不死，非要给我当助攻。表姐，你别高兴得太早，这一次我不会再大意了，一定给你上最强的难度，让你过不了一点，绝壁掉坑里。就你这智商，有没有感染都无所谓，反正你也阻止不了我。既然今天我就把一个月的奶茶钱压着，我看看究竟是表姐你的嘴硬，还是我的 buffing。嘿嘿，第一关直接给表姐上强度，把表姐变成一个带两倍的胖妞。喂喂，怎么能随意改变我的形象？我可是苗条与美丽的代名词，你把我变得这么胖，我还怎么出去做自拍？略略略，有本事你过去这关再变回来啊！可恶的小表弟，居然让我出糗，不就是过个毒液吗？看我还不是少两把枪！不可以！别！哟，表姐你也太逊了吧！第一关就狗带，就是还跑酷大神呢！真是，我都半天没玩迷你世界，操作生疏很正常，体积变大两倍后还真不好找到小点。中间居然还有滑溜溜的冰块！ Oh, no. 这个小表弟看来是要喝定了这个月的奶茶呀！那是，这可是我研究了半个月的赛道机制，保证让表姐你叫苦不迭。哈哈哈，一个月的奶茶一定是我的啦！别嘚瑟太早了，你看这第一关我不是轻松过来了吗？嘿嘿，不啊，第一关只是开胃菜，后面才是地狱难度。接下来我思来想去，还是给表姐一个特别的 buff 吧。我人呢？感觉这是隐身 buff 啊。嘿嘿，这是我专门为你量身定制的 buff， 看不见自己过第一次，想想就很刺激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猜猜，表姐要狗带多少次才能过去呢？当然是一次都不狗带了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我去，表姐你这是武魂附体了，怎么可能会一次都不狗带啊？虽然我隐身看不到自己，但是我有影子呀，只要把影子控在中间，你就能避开这些地刺了。你有病。切，这一关当我送给表姐你的，下一关可就没那么简单了。我看还挺简单的呀，不就是基本的跑酷吗？让我看看怎么个事啊。我的妈呀，是哪来的音效？别痛痛痛痛痛。当然是我给表姐弄来的呀，这一关的 debuff 就是表姐每走一步就会在周围随机落下岩浆，这考验的不仅仅你的跑酷能力，还有运气呢。好你个小表弟，给我整这么难的 debuff， 不过还好没有给我多上一个减速 buff， 只要时刻注意落下来岩浆的位置，再一个箭步加速就能躲过去。看来表姐还有点东西，但东西不多，既然隐身对你没用，那干脆直接让表姐视野丢失。我去，这简直是两眼一黑呀、周围什么玩意都看不见。嘿嘿，这下表姐汗流浃背了吧，好心提醒下你，前面可都是仙人掌，一个不小心就会被挤飞出去哦。挤飞不然一点，这个视角看不清，我还不能换个视角看呢。迷你世界有四大视角，我直接切成第三人称上帝视角，就能看见前面的仙人掌过去了呀。过江的朋友们，你们准备好学习了吗？上课了啊。啊，表姐你来真的啊，糟糕，不知不觉表姐已经来到最后一关了，得给表姐上上强度才行，后面有这么多复杂的陷阱，我再给表姐来个晕头转向 buff， 这下肯定让表姐摸不着北。作为一个高级玩家，怎么可能会被区区一个晕头转向给难住了呢？心中有路自然成，直接走你！勇往直前，冲啊！不是吧？怎么表姐不通过更换键位，还能这么熟练的操作啊？菜就多点，区区加 debuff 跑酷，拿下拿下！